两针，天上有一针，两针。傻逼的眼睛都肿成什么样了，还开车？出去转一转啊！睡觉没有前途。大分田闸门口最合适啊！有这边有几条啊？哎呦，有5头哎！这边有啊。大不大？有啊，那不是有一群那个桥墩角上，看看那啊，那还行，那个体还行。再找找，总共有5个坎儿，能不能搞啊？啊，黑大师。能搞就善茶椅嘞。这个太高了。高没事，高不影响，绳子够长。那家伙？啊好。第一个坑先来。第一个坑先来，看准了再扔。你会不会？我会。小刚刚你会不会？我扔第2个坑。我会扔一字王，全网都知道。一字王扔的是，哦，这边有一群，很 OK， 那边有一群。这小黑一碗砸下去，应该能抛个10几条吧，3斤啊。3只有搞头啊！看这个锈迹斑斑的铁链啊，大家就知道了。玩过多少鱼，立过多少汗马功劳。这个玩还是我玩的比较累，你们都不行。谁不来？你们都不行。这没有，分太大。好，哎呦，1条都没了，干嘛没有？应该有啊，2、3条肯定是跑不了，2、3条肯定是跑不了。第一碗哈有没有其实无所谓，我们主要是先把碗洗一下，太久了。有啊，有看到鱼。第一碗主要是先把碗洗一下，洗去它那个晦气。哇，那不止啊！哟，爆完啊！有没有看到？哎呦，这么多，爆完了都是鱼苗。这么大，这么大，估计够吃3天了。这什么鱼？什么鱼啊？这什么鱼？有人知道吗？来，弹幕走一波，让我也学习学习。啊，这个我知道啊，这个是紫鱼，油煎一下香喷喷。这种大小的10块钱吧，越大越贵啊。直接给它扔海里去。有没有？没有。没有吗？没有。被下烤了。这看来风。对，风影响了我们的收获。这边。跑过来了吗？一会儿是不是得我出手啊？屏风上。跑掉了嘞。这个上面有点高啊，然后小黑它恐高，这小时候抓鸟都爬的树最后一根都不怕的，现在还恐高。老了。没有，老了才初生牛犊不怕虎，现在长大了就知道。啊，这下面有一大群。嘿嘿，漂亮！撒的是很圆，比我撒的谎还圆。有一条。有吗？积少成多啊，积少成多，很好，又成功的收获了1条。紫鱼还是什么？也是紫鱼，有点小。哦，真了，这俩真了。小声一点哦。那小黑捡一下吧。慢一点嘛，安全第一啊，不要急。垂直下去，垂直下去。干嘛？大没有了，就在这，就在眼皮子底下，垂直下去的。我怕玩不住。
跑掉了。这个鱼的速度它是很快的。哎，怎么这高近啊？这下面比较深。这边有这么深啊？太深了，这个鱼老早就跑掉了。来，太深了。我来，你来。哎，不是的，两只爬走。我都没拍到你的飒爽英姿。这个碗洗的比小黑洗的还干净。站好。人会被吹下去。周秋吧。周秋吧。这边风太大了，不行，得换个地方搞。给你们看一下什么叫做天罗地网啊！1道、2道、3道、4道、5道、6道、7道、8道、9道、10道、11道。哦，外面还不算，就单单的就这么点地方，11道网，这才叫天罗地网。你说这个在闸门口这边钓鱼的这些大哥们能不痛苦吗？干什么？这个好，正能量，太正能量了，太正能量了。这个也给了不会。太正能量。这是围坑里面，你看白头浪，可想而知这个海外面的浪得多大。看见没有？满天飞舞。还在啊，还在。这个去年小黑挖的一窝，今天还在。今天10几20斤。明明在抓鱼，为什么现在跑过来抓分米啊？抓鱼前途不是很大，风太大。走，上去看一下。阳光模看。这个我一定要赚钱买鞋，这个鞋底都磨平了都。马上要分分。那个谁来不给吧？太快了。你爬过去看一下呗。哦，都有盘呢。哎呀，马上就分分。谁来800亿了？再不上，你上不是人家说的。气质啊，阿刘说的气质。对，小黑说里面蜜很多，马上就要分掉了。你也不敢。我来。我在上面我是不怕。那上面点。啊，没事。哎，这好像都不给二轮有个垫脚的。一窝蜂。啊，黑蜂很多啊。对。有没有看见？喂，很厚啊，很厚，有这么大啊！我不骗你，我拍一下你给你看。你们看到黑压压一大片啊！两针，天上有一针，2针。哎，干嘛？炸一下，一会儿摸麻将的手气都是自摸，我跟你讲，都是油精。我看你都来不及。你下次也得小心点。我倒是不怕分了，我是怕这个路了，太滑了。赶紧走，这窝风很凶，很凶。人呢？人在哪里？对呀。哎呀，哪个位置？脸上，你看最大的。我刺还在啊，刺还在，我给你拿下来。看到没？刺还在。来收上了。每1个小时后就能见真果。对，1个小时看结果啊。他练功，他练。那你上去，我就不上去了啊。看看有没有。小黑一下子没气质的。哇塞，还在脸上。他上去看一下那个蜜多不多，要是不多的话就不搞。没前途。一点点前途，明天给阿明，叫阿明下来的。对，阿明要下来哈。好的。再找。这一窝留给阿明。干嘛不中啊？没中。我就不中了，我有看题的。有看题啊。我也有看题。我都比风要厉害了。小黑那个是真种，不是假种。啊，多赢一点，晚上简单吃一点哦。
走吧，继续下一个地方。